哈，大家好呀，我们又见面了，我是带你们吃饱喝好肉变少的红梅婆婆。那么今天我要来戳一下大家的痛点啊，就是为什么大基数的你一直在减肥，但是却一直在失败呢？其实呢，减肥失败无非就这几个因素，一个就是太辛苦又太痛苦，一个就是太辛苦太痛苦之后又没有看到效果，第三个就是用错方法了，然后你就会放弃，就会失败。那么太辛苦和太痛苦呢，就离不开运动了。运动多累呀，特别是基数比较大的小伙伴，走路都会抖几抖，就别说运动了。完事以后还不能吃，就是你能撑得过7天，可能都不一定能撑得过10天。然后呢，因为不吃或者是少吃，达不到大基数应该有的日常摄入，再加上自己盲目的去增加运动量，自然而然的体重就保持住了，因为跟不上你消耗的速度了嘛，当然看不到体重的下降了。这个可以去参考一下我之前讲的一个平台期的原理。那么我们来面对现实，大基数减肥呢，必须要做到2点，一个就是不痛苦，第二个就是体重前期平稳又快速的下降。大基数减肥呢，一上来就盯着运动走，其实是最笨的。首先就是运动累，咱们就不说了啊，过了初期还要加大运动量，才能达到你之前运动的一个效果，一个消耗。那么其实我们都是普通人，普通人的人性都是想要不痛苦又比较轻松，但是又能看到效果的。那么为了避免失败，我们必须用对减肥方法。这个方法必须是在初期才能用的，就是排水。如果是在减肥的初期，或者说是刚减肥的人，其实之前的饮食习惯应该都是比较差的，或者说是比较喜欢摄入主食的，因为我们中国人嘛。那么我们刚开始减肥就必须要做到控碳，就是减少主食的摄入，达到一个初期排水的效果。而且这个效果会非常的明显，基本上1周可以掉3斤左右，就是不用担心啊，这个短期内的排水是不会不健康的，因为大部分人胖，它都是因为碳水化合物吃的太多了，然后呢身体储水比较多，那么这个排水就能非常好的达到初期快速又不痛苦又能看到明显效果的一个减肥目的。而且就是不用想太多啊，这个排水不可能持续很久的，最多你7到10天其实就已经差不多了，不会有这么多水再给你排了。那么这样做呢，既建立了信心，又达到了一个初期的目的。接着我们要做的呢，就是因为改变了饮食习惯而造成的饥饿感，这个时候吃什么就特别重要。那么在这个时候呢，蛋白质就发挥作用了。那么我们就简单的来说啊，就是在你初期减肥控碳的同时，你饿了就吃蛋白质，不要让自己过分的挨饿，也不要担心什么我少吃了1-2顿主食，然后我的基础代谢降低，就是不可能的。你有吃啊，而且你吃的还是优质的蛋白质。就是这个加餐和这个蛋白质的加餐是比较重要的，就是你饿了就得补充，不用说是什么吃很多，你可能吃个几口啊，50克啊70克啊就可以，不要想着我饿一下我能瘦得更多哈，就这个是不现实的。你能饿得了1个礼拜，你能饿得了10天吗？就不然也不会变成大基数了，对吧？所以我们选择正确的食物作为加餐是非常重要以及有必要的。那么我再给大家列一列，就是在减肥的时候，因为心态比较急切嘛，比较容易出现认知错误的几件事。所以减肥失败并不是因为你减不下来，而是因为你选择了错误的痛苦的开始和错误的方式。毕竟我们不是神，我们是人，充满信心的持续走下去才是真理，别的都是废话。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所有内容。那么如果大家对于减肥当中有什么疑问问题，可以在弹幕和评论告诉我，我都会回复的。那么谢谢大家，那么我们下期见吧，记得给个3连哦，拜拜。